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喜欢上了你儿子的老婆，也就是你的儿媳，你会怎么办？你是说会把她抢过来做自己的老婆，还是说会觉得这个事情不道德，把她埋在心里，不去想这件事情？我想大部分正常的人都会选第二种吧，就毕竟没有谁会去做这种不道德的事情。对吧？确实这个有违纲常伦理，但是历史上有一个帝王，他选了第一种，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了，这个是谁了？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唐玄宗李隆基。他的名声可以说是家喻户晓了，真的，他的知名度看比其他任何的帝王都要高。这个之前我是不理解为什么的，但后面我发现是因为民间的对这种八卦这种传播度极高，连我奶奶这种文盲，就是不了解历史、没有读过书的，她都知道唐明皇李隆基抢自己的儿媳是有多么的荒唐。那么历史上的李隆基到底是什么样的呢？我们来一起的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东东。公元前712年，长安大明宫举行了一场登基大典。这不是一场普通的登基大典，而是一个权力的血腥清算。那个曾经在武则天脚下瑟瑟发抖的少年，如今已经是手握利刃，目光如炬了。他就是李隆基。他的姑姑曾经是权倾朝野的太平公主，即将迎来她的末日。就在这个夜晚，一个崭新的时代就开启了，一个属于开元盛世的时代，在血与火的洗礼中悄然地拉开帷幕。李隆基的一生真的就像一场跌宕起伏的史诗，他从一个被姑姑和母亲压制的皇子，通过一次次精准而果断的政变，一步一步的走向了权力的巅峰。24岁的时候发动了唐隆政变，诛杀韦后，挽狂澜于既倒。随后又与太平公主展开了殊死博弈，最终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将这个自己曾经的政治盟友姑姑彻底的清除了。这段经历也锻造出了他果决狠辣又极具政治手腕的一个帝王性格。李隆基登上皇位之后，并没有被胜利冲昏头脑，他是深知这个国家的根基在于民心与吏治的，所以他一开始就颁布了一系列的雷厉风行的改革政策。政治上他是大刀阔斧的进行整顿吏治，设立了采访使巡视地方，就相当于现在的中央督导组一样的。然后惩治贪官污吏，他重用贤臣，像姚崇、宋璟这样的人物，他都是他亲自提拔的，委以重任。这些人敢于直言进谏，为他提供了源源不断的治国良策。经济上，他是推行均田制，重视农业生产。为了解决粮食的问题，他兴修水利，开凿漕运，使得江南的粮食能够源源不断的运往北方。甚至他还亲自下地劳作，以示对农耕的重视。就是像他是打破了重文轻武的传统，重用名将，如王忠嗣、高书翰、高仙芝这种名将，我们在历史上大家都是耳熟能详的，将唐朝的边境线推向了历史的极致。在开元盛世的前期，唐朝的威名是远播四海，万国来朝，长安成为了世界上当之无愧的文化、经济和政治中心。然而，盛极而衰，盛世的极致也往往就是衰落的开始。正如《资治通鉴》所言：“人主所之代，敌时也危。”当国家富足，百姓安乐，李隆基内心的警惕和进取心也悄然的开始消退了。在执政的晚期，李隆基的重心也发生了偏移，他不再满足于治国理政了，而是投身于那个精神世界了，开始精神世界的追求。
他创立了梨园，成为了中国戏曲的鼻祖。他精通音律，创作了《霓裳羽衣曲》这样千古流传的乐曲。他甚至痴迷于道教，自号道人。这种对艺术的追求，这个极致的追求，是个人性格的展现，却也成为了他政治上的致命伤。他开始沉迷于享乐，将朝政交给他的曾经最信任的宦官高力士。然而高力士又把权力下放给了奸相李林甫。李林甫呢，口蜜腹剑，打击异己，堵塞言路，使得忠臣无法靠近皇帝，而奸佞又趁虚而入。正所谓是亲奸佞而远贤能。然而这一切都在杨贵妃出现后被推向了高潮。唐玄宗和杨贵妃的爱情是一个巨大的政治错误，本身也是伦理上的错误。他爱上了自己的儿媳，这个不管是在古代还是现代，都是不被世俗所允许的。他不顾伦理纲常，将她册封为贵妃，为了取悦她，甚至还把权力交给了他的族兄杨国忠。杨国忠的出现彻底的打破了朝廷的政治平衡。他与长期驻守那个边疆的安禄山，那势同水火，矛盾是日益的尖锐。安史之乱爆发后，他才明白自己作为一个曾经洞悉人心的帝王，却被爱情冲昏了头脑。他盲目的信任安禄山，甚至是允许他进入京城，给予他极高的荣誉。直到安禄山起兵反叛时，他才如梦初醒。但是为时已晚，安史之乱爆发，他仓皇出逃，在马嵬坡三军哗变，将他逼上了绝路。士兵们愤怒地要求处死杨国忠和杨贵妃，认为他们导致了动乱，他们才是动乱的罪魁祸首。他挣扎过，也犹豫过，但是最终呢，为了保住自己的皇位，他还是选择了牺牲爱情。当三尺白绫套在杨贵妃的脖子上时，唐玄宗亲手杀死的不仅仅是他的挚爱，还有他曾经缔造的盛世。李隆基他的一生是人性与帝王的矛盾体，他是开创盛世的英主，这个不可否认，是中国历史上少有的集政治家、艺术家于一身的帝王。但同时他又是一个沉迷于个人感情，最终葬送国家命运的罪人。他的一生真的就像白居易的《长恨歌》里的诗句那样写的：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。前半生他如同展翅高飞的雄鹰，带领大唐翱翔天际，后半生他却被自己的儿女情长束缚，最终与他的帝国一同坠落。唐玄宗的故事不是简简单单的明君与昏君之分，而是人性弱点和权力俯视的一个警示。他用自己的一生为后世留下了宝贵的历史教训。一个帝王可以拥有艺术家的灵魂，但是绝对不能失去政治家的清醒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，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东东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